救得了你吗？在特工总部这个地方，就算阳光，也都是绝望的。主啊，请保佑我身边的这两个男人永远平安。阿门。咱们是一双筷子，齐了心才有饭吃。重情是你的软肋。其实我只想开个理发店，离开这个尔虞我诈的地方。他说我们能成为很好的朋友。谢了，兄弟。我爱了这么多年的人，他不能是个汉奸。这也符合我汉奸的身份。你要是真想管我，就娶了我。不管你愿不愿意，有些告别是无法避免的。我会在下面等着你的。还记得我跟你说过吗？妈妈一定很爱你。告诉她，她的母亲和父亲都是真正的战士。你的信仰让你遍体鳞伤，妻离子散啊！铡刀已经举起来了。口口声声说我是你最心爱的兄弟，开枪啊！打死我呀！别逼我真身。今日设计这场戏，就是为了引蛇出洞，为了给日本交差，把自己最好的兄弟交出去。这场仗我们不得不打，我已经没有选择，不能输。他还是个孩子，杀了他！明明是你最最亲爱的人。你只能眼睁睁的看着他离去。你到底图什么？图个问心无愧。绝对不会输给任何人。你这叫通敌，你这叫内奸。命是我自己的，我只忠于我自己。你的每一步腿都是枪林弹雨。我们生活在一群豺狼之中，你犯的任何一个差错，都可能导致我们的死。他就是你身边的那把刀。把雷声收起来，我们继续战斗。你拼一下。怎么知道没有我？我要借着宁泽的手，毕忠良也彻底铲除。再好的戏，总有一天会落幕。你演得够长，该谢幕。注定是个失败者。谁让你开的枪？真正的我已经来了。战斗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特工总部暗藏了多少国共卧底？他们会深度潜伏，企图从内部破坏我们的组织。咱处理现在的最高决议情报是什么？你接近我的目的是？归零计划，这是日本人的圈套。军统的钱，却干着共党的活。军统和共党，他到底有什么不同？肩负着相同的使命，两份归零计划，一回旅馆难辨真伪。这是掉出麻雀的诱饵。陈深，究竟谁是麻雀？谁的嫌疑最大？麻雀一定是自己人。是不是你？他不是共党。说着掐死你。麻雀已暴露。进了咱们这儿，只有两个结果：招了，或是死了。我不想出门。你是不是要弄死我？你看到的这些人，无论是谁，少。到现在还指望你看到的一切都是假象。杀了他，我做不到。开枪啊！
却不死。